回家过年。工作结束，回家过年。已为您规划到大连市的路线，全程1305公里，大约需要13小时5分钟，准备出发。若天涯路是漫漫长，到上海关了，马上就到家了。提示：前方即将进入辽宁界，辽宁高速将全程开拓4车道通行，祝你在奉天大地畅行万里，一路顺风。到家了，下车上。到家了。老二，我回来了。啊，你回来了啊？那媳妇没回来？没回来，我自个儿回来。我冷上面闹呢。行。雪肠啊，你上弄点什么给你吃？我想吃血肠。他妈血肠没有了，去啥走？那我要吃排骨。好，那我弄点排骨。妹妹，你别让我那老的，你一来净费劲就是，弄点别的。随便。大，哎，那你给我煎2个鸡蛋吃。好好好，我给你煎2个鸡蛋吃。好。来找到你的方向，天涯的路是崎岖漫漫长。好了，来吧。谢了。路过的山川与小溪，很多路已渐渐照向，下一个路口在前方。有些人深爱，有人想，有些人单纯没方向，还不如像个傻子流浪。远方也许原本就带着勇敢的来，去找寻希望，更不要理会别人的眼光，让从来的夜洒在你的身上，把手上点起希望的光。来找到你的方向，天涯的路是崎岖漫漫长。现在有韭菜，10块钱一斤，能买它干什么？咱家市场现在就这价，咱家菠菜糯米都有，搞什么能保价？还真不费过劲，浪不浪费？外人眼里的姥姥。这电视你还看了要成了？我不看了。不看关了，别浪费电。这苹果是不是你吃？一看就是你吃。啊，我吃的。那浪不浪费？吃的吧，那就不吃了啊？不吃。这苹果挺贵的，你真浪费，都给吃，得糟蹋。在我眼里的姥姥。姥儿，我想吃肉。好，老去做。姥儿，我想方便。好，老去买。姥儿，我没有钱了。啊，没有钱，老有，我就给你拿点。我是如此相信，在背后支撑的是你，以至于我并肩而行，让我的太阳升起。我姥爷问我俩要钱，东北爷们千万，都是媳妇儿说了算。咱俩就不干第一活，等他们回来咱再弄有你。你都买什么？100块钱给你。别啊，100块钱够不够？够了，他不买什么，还买什么？你上哪？上集。我也去。等我会儿，哎。爸，你等会儿他。我也去。你等下也不。
给他个惊喜。老儿，哎，阿妹，上哪来着？你怎么提前你怎么告诉我说你家哈？俺姥爷呢？那老爷上山了，种点地都叫爷爷爸去种去了。没吃饭啊？没吃。那你再吃去。这我昨天我怕浪费，我坚持，我下给你炒点菜。不用了，一样。来，我给你炒点菜。一样啊。来，你尝尝，先吃点西瓜。行，我吃西瓜就行了。我再给你弄点菜。不用弄了，你别弄了，一样啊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仍笑得纯真。哎呀，这在家提前搞老实，那些油啊，搞冰箱都化不开。这老猪两鸡蛋你先吃，对付吃吧。等下个老炒油可能得。一样一样。行，那告我声，不告我哪能知道？有流星才能找你前行。可能夕阳沉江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。